讲故事啊，要有头有尾，旅行呢，做节目也要有头有尾。我现在已经到布达佩斯了，我身后的那个就是莫斯基的那个巴士啊，刚停在这里。现在我去地铁站。哎呦天啊，这车坐了7个多小时，我的腰都疼了，然后我还没吃饭呢，午饭也没吃。早饭的话吃的是昨天晚上剩的巧克力，现在我想去那个乌伊布达那边吃点。其实来的时候车已经到乌伊布达了啊，然后我这个车站呢叫卡勒夫的，离我的宿舍非常非常近，走道的话也就是20分钟。但是我现在太饿了，宿舍没有饭吃。今天圣诞节的话有可能放假，但是我要去碰碰运气。好了，波兰的旅程现在已经算告一段落，这是一个比较完美的结局。OK。